皇上死了都要爱，男飙高音爆血管。飙高音展现歌唱实力，通常会让人鼓掌叫好。不过如果飙到太 over， 小心伤身体呀。武汉男子小周酷爱唱歌，是公认的歌王。本来因为感冒在家休息，被朋友叫出去吃饭喝酒，回家后意犹未尽，狂唱招牌歌《死了都要爱》，用手机录下上传网路，录了好几次，嗓子都唱哑了，才觉得满意。但头开始晕，喝水时候竟然还吐血，就医后发现是因为狂飙高音增加肺部压力，导致肺部血管爆裂。医师表示，有不少唱到吐血的潜力，请大家要量力而为，身体不适还是好好休息比较好。东新闻真的是用生命在唱歌啊，报道。